各位小朋友早安，今天是6月11号星期五的第一节美劳课。然后今天要上的内容是折纸船。然后老师接下来会放一段影片让你们看纸船怎么折。如果有问题的话就慢慢播，先让一个步骤完成之后再继续下一个步骤。然后我现在在点的是网址，透过网址的点入，然后我们可以很快进入到折纸船的那个影片。さて、ちょっとやろうかな。把纸对折成一半，仔细地折出一个漂亮的折痕。再次对折，展开一次，然后把两侧的角折向中心。接着抬起底边，并且向下折。接下来把纸翻转，并且将4个角都向下折。把底边向上折，来做出一个三角的形状。把纸打开，把它从另一个方向向下折回去。把底边折叠起来，然后翻转纸张，并且对折，得到一个三角形。打开纸张，并且把外面折叠的部分拉起来，纸船就折好了。好，所以说，如果你们已经看完之后，对于它的步骤不清楚的话，就慢慢的暂停重播一次，然后直到你会做为止。然后，如果你已经会的话，把你完成的作品拍到老师的赖里面，让老师看一下你做的成果。好，那我们这节课上到这里，谢谢。